嗨，大家好，我是菠萝。昨天呢，我发了条视频啊，就是吐槽一台车空调舱设计的有问题啊。然后评论区里边就有朋友问我，为什么不能那么设计啊？今天我就给你们录个视频，讲讲这个问题。我先带你们看一下啊，它这个车的空调舱的空调是怎么装的。它这个空调呢是装在这里边一个舱，然后它这个舱呢下边这有个通风口啊。然后这边可能也有个通风口，但是通风口很小，这下面是一整块板。就是带你们看看底下，它这从底下看呢，这底下都没有打通啊，就全是封死的。然后呢，这边也是没有打通。然后再给你们看一看啊，它舱后边有没有通风口啊？这是它这个里边这个舱啊，哎呀，这后边呢也没有通风口啊，它就是那个管子那个地方它有一个口。我再给你们看一看啊，这个空调它是从哪块散热？而在空调外机的这边呢，然后全都露出来了，有这个散热的这个散热片啊，它后边呢全都是散热片啊。比如说这个气呢是从后边和侧边进，然后从这边吹出来，然后把热量带走来进行散热。那么为什么空调这么装不行啊？就是因为它空调制热或者制冷的原理呢是利用氟利昂冷凝液化放热和蒸发气化吸热的特性啊，来提高或者降低室内空气的温度。我刚才那么说可能不太好理解啊，你就可以理解成为空调制热制冷呢，主要是移动热量，就是它制热的时候是将室外的热量移动到室内啊，制冷的时候是将室内的热量移动至室外啊，这就需要一个好的散热条件，而好的散热条件呢，就需要大的进风和出风的量，让空气无障碍的对流啊。它这个设计出风量倒是没有问题啊，问题在于进风量上，这铁定会影响散热啊，会导致制冷效率的下降。制冷和散热效率低会导致什么情况呢？就打个比方，如果空调设置成25度制冷啊，在散热好的情况下，可能需要20分钟就能达到制冷效果啊，就能达到25度。如果用的是变频的话啊，达到设置温度以后呢，空调就不工作了，耗电量就会大幅降低。那么如果散热不好啊，这空调达到25度可能就需要1个小时甚至更长时间，那么空调就会一直工作，这不就额外耗电吗？在同样30度的气温下呢，空调在我那台车上的装法呢，可能就可以连续开48个小时还有电，而这台车的装法呢，可能10个小时都开不上就没电了，甚至可能开10分钟，空调就会因为散热不好保护而不工作了。就是但凡稍微懂那么点换热原理啊，都不会把空调这么装啊。给房车这么设计的人呢，估计他自己开着车出去玩一趟呢，他都能自己抽自己。同理啊，冰箱的制冷原理跟空调一样。你想让它痛快的制冷，你就要给它足够的空气对流和通道啊。正常情况下，一台好一点的车载冰箱呢，一天也就是1度电左右。但是我见过有不少车友的房车啊，装的冰箱很好，但是一天能耗4到5度电，甚至就还有因为冰箱一直工作，然后把压缩机给搞坏掉的啊。究其原因，就是因为散热没做好。你们还真别不信啊，我就见过有人在后舱装个冰柜啊，连散热孔都不打的。还有在车内装冰箱不留散热通道的。所以啊，就冰箱这个问题来讲呢，如果你们车上的冰箱特别耗电啊，一天能耗个4、5度电的话，那么我建议你们找一找散热不好的原因。讲完了冰箱呢，然后来看空调怎么装好啊。其实装到外边，然后旁边给它露出来，后边给它留足够的空间，让它散热啊，有足够的风量进来，这种是最好的。但是自行车房车呢，很多它不能这么安，不能这么安的话，还有其他的方法可以解决啊。我带你们看看这台车的，给你们看看啊，它这个舱这么设计的啊，这个就可以。看里边整个下边都是通的，气能自由的上来。然后从底下看一看，你看后边它也是通的，就完全没有阻挡。它就是这么做呢，散热才不会出问题啊。否则的话，你就像之前看那台车，它装在后舱里啊，通风口都不打，这样肯定是不行的。所以呢，就是你如果啊有一个好的家用空调，有一个好的冰箱，但是你方法装的不对的话，
你装再大的电它都不够用。希望这条视频呢能让你们少走弯路不踩坑啊！如果您喜欢这条视频，麻烦请长按点赞按钮3秒，给我来个超级赞，谢谢观看，再见。